南希。不是说好了吗？每次说谢谢的时候，都是要写作业。再次初恋，甜甜的感觉，勾你的指尖。第一次梳，什么天气什么心情我们都一起，现在的我只想要和你。你的头发我好喜欢。头发不都一样吗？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了？哦，我出门太急了，什么都没带，用了你的沐浴露还有洗发水。那别人一闻就知道我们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我们睡了。那我睡这儿啊？不，你睡床上。我也睡床上。我睡沙发。再次初恋。心跳不已，这不是秘密，我看不到你会偷偷的想你，有你的记忆在我脑海里开始写日记，一定是天意，都南希的味道让我们相遇，什么天气什么心情，这个也是南希的味道。现在的我只想要和你。把我吵醒的罪魁祸首就是他们了。怎么，你们不喜欢吗？看着这卖相倒是挺不错。Thank you.
这已经是最后一项了。嗯。我东西是不是有点多呀？怎么会？不多。可是，一会儿还要搬上楼。你是想现在搬还是过一会儿搬？嗯，现在搬吧。哎呀，突然就没有劲儿了，一点劲儿都没有了。那你要不要先歇一会儿？可能我得充电了。充电？干嘛？哎呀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要关机了，完了。都没电了。好了，元气满满。我去陪你。不是你陪我，他是要找你。我去了，就是陪你啊。你过来。这个小嘴哦，最近很甜呢，被谁偷的吃呀？你课文背完了吗？小的，这就去背。啊，男老师。叫了啊，夏蕊，对不起啊，都是我不好，不问清楚你就拔你的网线，就一句对不起啊。要不我把网线给你重新安上。嗯，没用。除非你陪我玩个游戏。可不可以？玩呗。你笑了。没有。给我，到我了。我没有。你笑了。我没到我了。我真的没笑。你笑了。来来来来来。我不用。赶紧过来。没笑，我没有。你看，你笑了。我没有。嗯，那还耍赖呢你？成精了吧你？我不管。你画不了，我不管。还怎么卧底啊？我觉得我又可以了，不就是考试吗？难不倒我夏瑞。尝一口呗。好不好喝？嗯。不能着急，慢慢来。看，像这样子。加油！
你比赛加油。嗯，请你碗汤。小帅，让我看一下。真的是小尚，听话。以后只许我做饭，你别做。我以后小心一点吧。疼不疼啊？不疼。没事啦。嗯，你说那两块木头待在一起多久了？差不多得有10年左右吧。嗯，那你说他们是树的时候又待在一起多久了？大概有360年左右吧。嗯，才360多年呀、啊。可是我呢，想永远永远和你在一起。我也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嗯。